大家好，欢迎来到中华征途。影片开始之前，麻烦大家点赞订阅，感谢支持。据英国卫报10日消息，社交媒体信息显示，乌克兰多个城市10日发生爆炸，包括基辅、日托米尔、赫梅利尼茨基、第聂伯罗和杰尔诺波尔都被确定为目标。美联社也报道称，基辅市中心传出多次爆炸声，并称爆炸疑似是由导弹袭击产生。据乌克兰内务部部长顾问格拉先科发布的消息称，一枚导弹落在基辅弗拉基米尔大街的一座雕像旁，而乌克兰国家安全局办公室位于弗拉基米尔大街上，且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的办公室也位于街道附近。关于基辅爆炸这件事情，泽连斯基谴责俄罗斯试图摧毁我们，把我们从地球上抹去。果不其然，俄罗斯报仇不隔夜。这次打击就发生在俄罗斯指责乌克兰对克里米亚大桥发起恐怖袭击的第二天，而且是直接攻击乌克兰数个城市，包含其首都基辅。这次俄罗斯是真的动真格的了。这次行动或许对乌克兰的伤害并不算太大，但带给乌克兰政府的震撼必然是最为强烈的，因为俄罗斯这次几乎是同时发起的对乌克兰大城市的攻击。一枚导弹甚至落在了乌克兰国家安全局办公室和泽连斯基的办公室附近。这说明了什么？这说明俄罗斯几乎是可以把乌克兰国家安全局连根拔起的，就是乌克兰总统他也可以精准打击，进行斩首行动。也怪不得泽连斯基有些惶恐地说，俄罗斯正在试图摧毁我们，把我们从地球上抹去。乌克兰总统如此谴责俄罗斯，一方面是后怕乌克兰的防空系统根本无力对抗俄罗斯的导弹打击，俄罗斯想要对付乌克兰，其全境的目标俄军几乎是想打哪里打哪里，这让乌克兰极为没有安全感。但军事上乌克兰有没有能力反击？那么自然要在外交和国际舆论上抢占先手，对俄罗斯进行谴责和抗议。另一方面，便是想要以此争取更多的国际支持了。让世界特别是西方国家看到，乌克兰正遭受俄罗斯的猛烈打击。西方国家如果不想要乌克兰兵败亡国，那就需要加大支援力度了。而从俄罗斯的角度来看，这就是报复性的打击了，是在展示俄罗斯的态度和实力，让乌克兰真正明白，袭击俄罗斯重要基础设施是要付出代价的。当然，通过此事，俄罗斯也再次证明了自己的强大。同时也是在给破坏北溪管道的家伙一个下马威。如果查出了是谁干的，俄罗斯绝不会善罢甘休，这是有利于树立俄罗斯的国际威望的。而且此次俄罗斯也做足了舆论准备，在前一天就宣布了乌克兰对克里米亚大桥的袭击是恐怖主义。既然是恐怖主义，那就是人人得而诛之，俄罗斯出手也就合理合法了。经过此事之后，无论是乌克兰还是其他国家，再想要破坏俄罗斯重要的基础设施，估计就要三思而后行了。毕竟要先考虑能不能承受得住俄罗斯事后的猛烈报复。现在的乌克兰再也没有克里米亚大桥发生爆炸时的得意洋洋了，而是在不断运用外交手段指责俄罗斯是恐怖主义。乌克兰总统甚至亲自上阵，发布基辅爆炸后的视频画面，为的就是谴责俄罗斯。不得不说，这是乌克兰的一种无奈，也是小国与大国发生冲突时的无奈，根本无力对抗对方的导弹袭击。俄乌战争，乌克兰本就是被动挨打的一方，还不断去挑衅俄罗斯的底线，主动去破坏对方关键性基础设施，这就是在刺激局势。现在被攻击，首都也无法幸免，某种程度上也是乌克兰自作自受造成的。通过和平谈判的方式解决俄乌冲突，解决双方关切的问题，这是中国一直呼吁的方式。如今看来，这条路还是极为正确的，因为战争不断持续下去，吃亏的还是乌克兰。只有和平谈判才能快速稳定俄乌局势，让乌克兰和俄罗斯免受战争之苦。不过目前来看，战争正在不断升级，俄乌局势失控的可能性正在不断增加。另一方面，克里米亚大桥被炸，不断挑衅普京的忍耐力。如果普京不拿出有力措施反制西方的话，乌克兰及其美英会得寸进尺，进一步给俄罗斯施压。在必要的时候，
普京需要拿出战略魄力，用实际行动告诉西方，俄罗斯绝不忍气吞声，不会屈服于任何打压威胁。为此，普京有了新的动作。在克里米亚大桥被炸当天，俄国防部发布公告称，已任命谢尔盖·苏洛维金大将出任俄特别军事行动总指挥。与此同时，来自30多个国家的雇佣兵集结在扎波罗热州前线。虽然扎波罗热州约75%的地区已在俄军控制当中，但乌克兰和西方集结雇佣兵，有意夺回失地，给予俄军打击。普京换上苏洛维金担任俄罗斯对乌特别行动总指挥。西方30多个国家的雇佣兵集结在扎波罗热州前线，双方摩拳擦掌，似乎准备展开一场决战。一些情况说明，俄乌冲突和欧洲形势在发生变化。第一，普京或对乌克兰及其西方发起猛烈报复，展示俄罗斯维护新加入领土安全的决心。此前，扎波罗热州等4个州以公投方式宣布入俄，得到了俄罗斯方面的认可。随后，普京动员几十万预备役入伍，并声称会动用一切手段保卫新加入领土安全。问题是，乌克兰无视俄罗斯方面的警告，不断发起攻击。目前为止，乌军已夺取东部约2000多平公里的土地，这使得俄军陷入被动境地。普京换上苏洛维金，旨在改变俄军的被动处境。苏洛维金军职履历丰富，曾先后担任第20集团军司令、东部军区司令等职务，参加过第2次车臣战争和在叙利亚的反恐行动。苏洛维金还曾指挥俄南方部队进攻顿巴斯，取得了不错的战果，其实战经验相当丰富，果敢冷静，被视为一名猛将，备受普京青睐。去年8月，苏洛维金被授予大将军衔。普京换上如此猛将，自然是希望他的出现能改变俄军当下面临的不利境地，并遏制乌军和西方雇佣军的攻势，维护俄罗斯新领土安全，展现俄罗斯的实力。军事是政治的延伸，只有在军事上取得胜利，才能在政治上获得主动权。第二，西方有意刺激俄乌冲突，试图把战争扩大到其他范围。从西方30多国雇佣兵集结前线来看，西方不怕事态扩大。此前，俄罗斯方面一再强调，在乌克兰战场上的雇佣兵不享受战俘待遇。要知道，西方雇佣兵的进入会导致俄乌冲突更为复杂，把乌克兰变成各国的练兵场。乌克兰不是叙利亚，普京可不希望西方过多的介入。在克里米亚大桥被炸的背景下，西方多国集结雇佣兵进入到扎波罗热州前线，显然是想升级战争，扩大战争范围。对俄罗斯来说，这是一个挑战。尽管普京不愿扩大战争，不愿与西方全面对抗，但敌人已经在门口点火，普京不能坐视不理。一旦战争扩大到乌克兰以外的地区，那么受罪的将是欧洲地区。乌克兰是欧洲的东大门，乌克兰周边是众多北约成员国，若乌克兰战火燃烧到周边地区，势必引起北约反应。现在看来，北约不怕事态扩大，美国正在推动战争进一步升级，试图通过更大的战乱来搞乱欧洲，削弱俄罗斯。第三，整个世界秩序或有新的变化。俄乌冲突已经演变成了北约与俄罗斯的全面对抗，这场冲突比拼的是双方的实力和持久的耐力。俄罗斯要么在这场冲突中倒下，成为被西方奴役殖民的对象，俄罗斯要么拿出全力应对西方，在逆境中维持自己的大国地位。当然，对西方来说，如果不能取胜的话，整个西方的主导优势不再有，世界多极力量会产生实质变化。有专家认为，俄乌冲突可能导致俄罗斯与西方两败俱伤，而那些没有受损的新兴国家会崛起。在这场旷日持久的博弈当中，赢利的不一定是美国及其带领的北约，只要我们保持战略定力，那么中国迅速崛起将是世界发展大趋势。二战以来的世界格局可能正在发生改变。